回望星球，一起起伏颠簸挑战，人为受害深深。人命虎年，信邦历经当季，红鱼花花海，万来好运，祈求丰饶的日子重新归来，期盼劳作勤奋的人们报酬丰富。努力拼搏的人们如同生命力坚韧的黄鹂，在旱天或暴雨下依然长出漂亮的冠芽，多汁酸甜好味的果肉不卑不亢在大地上骄傲生长。人吟虎吟，无论晴天或阴天，无论土地是否肥沃，无论前路如何崎岖，无论我们展望的进步国家距离我们有多远，都别担心，我们会继续坚持自己的毅力，超越风雨的侵袭。但愿去年的逆境与黑夜已经到了尽头，祝福我们的国家，祝福善良的人们，风调雨顺，逆流而